你好，我是谁？赞，不赞，赞。当爱剧《你好，我是谁二》举行开镜仪式，在第二季开拍前，特别请到故事本尊曹文龙医师帮大家上课。失智的人口越来越多，而且有年轻化的趋势。对于很多照顾者、照顾失智的人，所以就是家属，这方面的知识是非常重要的。只心疼妈妈，有这份孝心挺好。失智的老人家容易没有安全感。台湾即将迈入超高龄社会，失智症俨然成为许多家庭会面对的课题。第一季播出后引起热烈回响，这次将从照顾者的角度切入，延续故事。好像羊儿跟着马，不要怕。我演他的这个角色，要从里面出发，来传达他那种无私奉献的那种精神。第二季呢，我就比较多我们两个老伴，我们也一起面对老，然后做伴，然后你帮我，我帮你。失智症本身、失智症家庭还有照顾者，我觉得有很多启发跟教育的意义。大爱剧《你好，我是谁二》由真人真事改编，带领观众了解失智症家庭所面临的困境，走进照顾者内心，共同面对这项课题。大爱新闻综合报道。